叮咚。然后我再唱一首中文的，这首歌叫《热血》，这样，我也是这首歌比较像是励志歌曲的。然后我用这首歌鼓励我自己，这样，不要放弃自己的梦想。热血，听听看。如果这首歌还是很好听的话，我决定要出中文专辑了。我相信我身上还有着热血，在追寻梦想花开结果的季节，用时间一点一点的实现。我并不是每一刻都那么坚决，也不是多劫不出就会得到些，热血化成了泪水。热水，我自己。不提问是不是也无所谓，无所谓，没事。我相信我身上还有着热血，在追寻梦想花开结果的季节，用时间一点一点的实现。并不是每一刻都那么坚决，也不是多劫不出就会得到些，热血化成了泪水。热水，我自己。不提问是不是也无所谓，无所谓，没事。不提问，为了逃离这世界。我相信我身上还有着热血，在追寻梦想花开结果的季节。我并不是多坚决，也不是多劫不出就会得到些。谢谢。